小河。中午的时候，我们在这小河里面提前开了两个草洞。这个天气，我们窝料量不要太大，半勺就行。下去就来。再回一个信息，这条有点小。抖一下就是一个接口，这边鲫鱼都差不多大。都不是很大哦。是那个鲤鱼吗？哎呀，鲤鱼，非常一条小鲤鱼，刚那一个窝被一个小鲤鱼闹了，我都换了一个窝。这边是第一条，我们看一下鱼货。哦吼，都跑完了，还剩这三条。给它放了吧，鲤鱼也跑了。